大家好，我是正在开船环球的大飞船长。这一期带大家看看没和祖国建交的圣卢西亚。这里是很多跨大西洋帆船抵达加勒比后的第一站，也是我们加勒比巡游开始的地方。在这里，我们被抢过 KFC， 我们抓过龙虾，钓过大鱼，还发现了一片数以万计的女王贝坟场。接下来就带大家看一看这个有点特别的加勒比岛国。这里是圣卢西亚，很多欧洲的帆船最后都会来到这里。而我们的加勒比巡游也是从这里开始的。圣卢西亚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它可能是世界上唯一一个用真实历史女性名字命名的国家。不过对于我们来说，这些历史故事都没有刚到这里时的一件事印象深。刚来的时候，有一天晚上，我们提着没吃完的 KFC 走在小路上，结果被人拿着凶器给抢了。好在只是抢走了吃的，人没事儿。后来待久了才发现，其实圣卢西亚大部分地方都挺安全的。这也是我们在整个加勒比遇到的唯一一次治安事件。如果你开船来到圣卢西亚，我最推荐的地方就是饶特尼贝，这也是 ARC 跨大西洋帆船赛的终点。每年有很多帆船从欧洲飘过来，锚地是沙底，下锚特别舒服。附近超市、餐厅、五金店什么都有，补给和维修都很方便。最重要的是，这里的物价水平也比其他加勒比海岛适中，而且这里的鱼特别多。我们在这里钓到过10几斤重的大鱼，抓到过比脸大的龙虾。在这里绝对不用去逛海鲜市场。锚地旁边有个 Pagan Island， 门票$5，爬上去以后，整个饶特尼贝都可以看见，风景相当不错。不过让我印象最深的不是山顶，而是海底。有一次潜水检查船底，发现锚地下方居然有数不清的女王贝贝壳，密密麻麻铺了一大片。到现在我也不知道它们为什么都会死在这里。不过现在这些贝壳已经成了小鱼们的新家，也算是生命完成了一次轮回。从饶特尼贝继续往南，有个地方叫 Marigot Bay， 这里特别适合停船，外面有风浪，而里面像湖一样平静。不过能下锚的位置不多，来晚的经常抢不到。再往南就是圣卢西亚最有名的 Piton 双峰，如果体力不错，可以爬 Gross Piton。山顶天气好的时候，还可以看到圣文森特和马提尼克。爬完山以后，顺便去旁边的火山温泉泡一下，体验也是相当 OK。Piton 山脚下的海底很漂亮，这里有断崖，有很多的鱼群，能见度也很好。唯一的问题就是水母有点多，记着穿好水母服再下水。总的来说，圣卢西亚算是一个很适合巡游的地方，补给方便，锚地不错，海里还有很多好东西。在这里开启加勒比的巡游，我认为是一个好主意。